锵锵三人行，咱们又这个两岸亲善了，是吧？这个他太太也是台湾人嘛，对对不对？联姻的哈、哦，联姻，对对对，我也想，呵呵看不上啊。而且最近尤其又听，我要羞一羞你啊，不是羞妻啊，我要让你感到害羞啊。作为一个跟我们这么好的一个台湾姑娘，是对吧？看看你们台湾人现在在电视上都是怎么说我们的。我给你看看，说看的他们给我找一些图片，说台湾电视的这个节目啊，你看啊，就说台湾人对大陆的了解。嗯，这位看上去像一个嘉宾一样的人说啊，河南跟河北啊是中国最贫穷的城市。我就是河北市的。来来来，看下边，在就他们的所得而言，冷冻水饺是非常昂贵的。这话也没说错，错在哪里呢？对，这个冷冻水饺对很多贫穷人来说是算比较贵，但是我要告诉你的是，冷冻水饺有贵的有便宜，你知道吗？有贵的有便宜，他们会自个儿包。对，说那个茶叶蛋的东西，他事实上消费不起，也没错。我经常想吃茶叶蛋，我吃不到啊，真的哈、哦，没好吃的，不是没有地方买啊，没有地方买啊。来，你再看下边。在深圳的火车站，他写的是吃泡面，方便面哦，吃方便面，引起了五六十个人的围观。我天哪，我们太饿了是吧？看看下面啊，但是他们对我们都会有点无限的，就是美好的遐想。这句话呢有没有错？没有错。大陆人，大陆男性对台湾女性有没有美好遐想？我证明没有，不是啊，他说的是对女性啊。男对女，我说的是女、啊、哦，我说的是我对台湾确实有无限美好的遐想，但是对台湾美眉呢没感想。你再看下边，那他们可能大陆没有热水器啊，这个也没有完全说错。对，有些大学的宿舍呀，没有空调，没有热水器。这个台湾也是，这个、台湾也是，也是台湾有些地方也是没有空调。对，但是我们普通人家不能说我们。好，这个帖子现在非常红哦。最近这个所有的这个台湾主持人也都被这个台湾媒体也报道了这件事情。台湾人其实也自己就是批评了自己一番。其实我们并没有说一起一抗一致对外说，哎，这些人讲的就对。其实这个台湾媒体也自己就是羞辱了这些名人一番，觉得他们没有无知啊，或者是说给台湾人丢脸啊，都有。但是我要另外说的就是说，这些帖子它是截图，它不是整个节目的过程让您看到。我们可以回去找，但是他讲的过程当中有些是错误，还有这是三年之内的节目的截图，不是最近三个月。还有另外一件事情，这有时候是头尾的问题，你们不知道这个头尾讲了些什么。第四就是，当然这个名人上节目总是会为节目的属性而讲话，在台湾就是你讲了一个A 等级的，我当然讲个比你更厉害的，我才有镜头嘛。这些名人其实很多都到大陆也赚钱，当名嘴啊。到了大陆，他们自然就会讲回对对对，民众观众大陆观众想听的话，所以他们也知道见风转舵。其实他们不知道现在这个综艺节目是网络无国界，网络社会。你现在大陆观众也看出来说，哎，这台湾主持人一回台湾就变脸、啊。对对对、啊，这个就是说他们可能是的确没有料想到这。还有就是说很多这个主持人就是名嘴啊，做功课可能不到位。我觉得看到。一点点的东西他就讲了，网络上现在很多东西你也得过滤，可是他们可能并没有真的谁，我不相信刚刚这个到真的到河南河北过，所以他就不知道那边的情况的时候，他就只能照他接收到的二手资料再重新讲。对，我个人觉得说你刚说是截图嘛，我觉得就是那四个汉字嘛，断章取义。对，因为我觉得不寄语了。第一个说讲什么河南河北是不是城市，其实我个人来说我也搞不太清楚。可是我看那个专家看起来衣帽堂堂哈，那可能是语误而已，我们语误讲太多错的话嘛哈。第二个呢，我觉得断章取义是说他们一定是有一个话语的背景语境里面来讲，当他讲的说吃不起茶叶蛋没有热水器，茶叶蛋吃不起茶叶蛋，对对对，买不到吃泡面，很多人围观，可能是讲某一个事情针对那个来讲。可是呢，那大家断章取义出来就骂，有情绪反应，这个就是我们以前也讨论过，往往看一个事情啊，不是最有趣，不是看那个本身，是看那个反应。是为什么现在内地民众是不是大国崛起啊？我们现在超越日本啊，那么富有，你还说台湾敢取笑我们？就把对于这些断章取义的图反应那么激烈，我个人觉得说。
看一下笑一下就算了嘛。是，微博不是说吗？谁认真谁就输了，对不对？就你跟大陆人学的倒不错。对，的确是不应该上纲上线。还有这个截出图的这个意义，因为在台湾也有很多人，像是说我现在在这个香港或内地有工作的时候，回去也会有人问我说：“哦，现在大陆是真的市场很大，你是不是跟国际接轨？”他们对大陆也有。也有我认为超乎现实美好的想象啊，对啊，所以这些方面还是有的，也是有存在，在台湾也会有这样的节目说到大陆现在多么的这个积极的在改变，然后他们多么的希望能够跟国际接轨，但是台湾现在怎么还在岛内？我想我们也有这样子的一些节目，那你怎么没有拿出来平衡呢？所以我们也有夸大的想象这样子。其实啊，这个各种各样的情况都存在，嗯，咱们就说我们要讲的叫所谓政治正确，现在国际上都讲这个所谓政治正确，就是谁装的像，对吗？就是说咱们心里想什么就别说了，对吧？就是在电视上这个东西，有些人呢叫没有这方面的涵养，他讲的就是过头了，哎，人家但是呢实际上是出他自己的笑话，对不对？可是我想说的是，就是说在内心深处，哎，其实我现在甚至认为瞧得起瞧不起没有那么样的重要。嗯，你知道我身为一个北方人，我有时候喝酒的时候我很不愿意跟北方人，跟某些吧，跟某些我的北方同胞们一块儿喝酒，因为我觉得很闹，最后搞得很烦。为什么？他弄来弄去啊，我觉得他只有一个主题，就是你瞧得起我还是瞧不起我，你知道吗？他干不干啊？不干，瞧不起我。啊，不干，他瞧不起，瞧不起，哎，你瞧不瞧不起兄弟？还有说，你说鬼打墙在那边绕，谁谁谁？哎，到我们那石家庄找我，找我，你提我，提我。对，所有的都是关于一个自尊心，或者说一个虚荣心，或者说一个面子。所以我到最后变得对这一套啊，觉得就恶了。恶心了以后啊，我跟你说，我的这个表现呢，在私下里生活里的表现呢，所以我不会在电视这样表现。我在私下里这么表现，可能甚至有的大陆人看了都会觉得不能理解。什么呢？我要碰一台湾人呢，我逗他说大陆有什么不好啊，甚至我给他捧场，我说对对对，我说大陆啊还什么什么什么，他对我是个乐子，你知道吗？这个娱乐这是个玩笑话，你知道吗？就证明啊，咱根本不把这些看在眼里。是，就是，越能自嘲，表示说越有底气，其实越有信心。甚至这就是个笑话，就是说，我觉得这个事情说到根本，就咱们把实话讲出来。香港人瞧得起大陆人吗？瞧不起的，真的。他内心深处，你看你，他内心深处有一个地方。有一个地方是有点微微的瞧不起的，我了解，台湾人也会有的，这就像上海人也会瞧不起这个不是上海人的一样，他不说。这就像他们讲在美国政治正确，你在电视上你敢说黑人你就犯错误了。可是很多我的美国朋友告诉我，就说这个白人呢，骨子里啊，很多人都还是没办法，他就没办法，他就是有这个歧视。所以我就认为啊，这种不同族群之间的这种微妙的歧视啊，大概是人类之间的一种常态，一种常态，对不对？很难消除。平常在我们各省之间，大家为什么都骂河南人？因为也是，最多咱就说这不对啊，他自己知道不对，不要在任何会伤害别人的场合这么讲。是，但是他自个儿在家里，他跟马家辉喝酒的时候，他可能还会讲几个河南人的笑话。我就指着说。这就是不是这个没有问题啊，像美国一直有人鼓吹争取 the right to hate， 这仇恨的权利，相对于政治正确哈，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瞧不起，比方说我瞧不起黑人，瞧不起黄种人，怎么什么，有人觉得说，哎，我是有这个权利瞧不起的，难道我没有瞧不起的权利吗？没有喜好的权利吗？可是法律上面，我不能因为我的瞧不起而让你受到伤害，不管是尊严的伤害，还有权利。我不能因为我讨厌，比方说我是白人，我讨厌黑人，所以我房子不租给你，我租给，那你就可以告我，那个才叫 discrimination， 那个才叫做歧视。对，那不然的话，我瞧不起你就瞧不起你啊。我干嘛要需要瞧得起你等等哈。那在美国其实这个是分开的，法律的跟你个人权利的问题，还有尊严的问题哈。嗯，但是就是我在就是想，对这个衡量的杠杆应该是你会不会对别人造成伤害，可是呢会不会造成别人伤害这个问题上也很复杂。比方说
你说你我们大陆人连茶叶蛋都吃不起哈，这个大陆人你就伤害他了，那么你在他面前不应该说，可是我这个大陆人你没有伤害我，你娱乐我了，我听了会哈哈大笑，你明白吗？我不会对你生气。所以这也有一个复杂的情况，咱们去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其实很简单，侨外移民为您开启各国的大门，全国咨询热线400-700-9222。五粮液1618，中国的五粮液，世界的五粮液。佳慧要宣誓啊，他要宣誓，不是因为文涛刚看我一眼就说，你看你，就是说他觉得我在瞧不起大陆人哈。我先说，香港人有很多不同的种类，大陆也是哈。对。那我经常有一个看法，我是非常敬佩大陆人的，很多人对我误解太深了哈。嗯。为什么呢？我举个例子哈，我去大学演讲在内地，总有人问马老师啊。我很佩服你们香港年轻人呢，敢争取这个，敢争取那个，等等等等哈。我说对不起，我的看法刚相反，我更敬佩的是内地的部分的年轻人。为什么呢？因为在香港争取很多事情，相对的整个空间是大的，保护的言论空间、自由空间、权利空间等等。然后呢，整个气氛也培养你、鼓励你敢争取哈。对，所以他就争取了，他就做了。可是相对我看到大陆的各方各面很多的限制，很多的种种的考虑考量，很多要面对的风险承担后果，可是在这种气氛环境下面，我还是看到好多年轻的大陆人，不仅是年轻了，不同层次不同男的女的，在自己范围里面做一些很好的事，包括好多内地朋友那个文明水平，我个人觉得比你香港人还高了。比如说我清洁卫生等等啊，等等想法，甚至眼界等等，很开脱哈。香港也有很好的朋友们，当然哈。我可是在那个环境里面，你能够维持，我讲肉麻一点啊，不随波逐流，不什么不受污染等等等等，你尽量争取自己往更美好的。更努力的做美好的一面，我觉得所以这一点我是非常佩服的。每一次我看到一些我觉得哎呀很值得来佩服的内地朋友，我真的好想说跟他握手，哎，那你怎么样做得到的？坦白讲，我经常想我是做不到的。就你比如说，就是咱们那天讲这个孙杨无照驾驶哈，香港人的吃惊啊，实际应该是超过我的吃惊。为什么？因为在香港来说，无照驾驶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对吧？可是我呢就知道在大陆很多人无照驾驶，那么他这个背景不一样，你知道吗？是，所以我还有一件事，我是觉得就是说现在的人呢就是很不谦虚，就是当你指着别人骂的时候，表示你要很你凭什么？你知道我到了现在很多，就是我的工作资历越长，就是当然也有找人去分享啊、演讲啊什么，我都越来越不敢呢，因为我都想说，我出来我就看到更大的，就是说我以前在台湾，我觉得我很出名啊，因为在台湾你这个岛内，你只要播个两节新闻，出去那个面摊老板都认识你，对不对？你就一直都有这个优惠啊，或是大家就你就还真自以为自己是明星了，然后或什么的。但是到了这边来以后，你感觉不到啊，因为这个我们的大陆这么多人，我刚才就没有真的有粉丝来签名啊。然后我还有看到更优秀的人在上面，然后微博这个几十万的粉丝，那又怎么样？这个在台湾可能是大事了。可是那个什么，在台湾的媒体常常说，这位明星现在有90,000人的粉丝，已经怎么样，就已经把他追捧了，不行，我想想。现在都几十万了，我想说，那可是现在真的厉害是百万或千万的那些人，所以当你很谦虚的时候，你就不会骂人，你就会变得很安静，然后你就会没有时间去管别人，因为你会觉得，我要哪天想要骂人之前，我得先把我自己
搞好啊，这个，所以这件事情，嗯，这个媒体啊，是不是就是也是为了吸引观众，嗯，他好作惊人之语，是因为什么呢？要说对这种小人情的这种敏感和体贴啊，我倒觉得台湾人呐，啊，非常的这个敏感，就比如说，你跟台湾朋友在一起，你往往讲我们谈到大陆的什么东西啊，他我都会注意，他非常谨慎，嗯，他非常谨慎，是是是，他不像大陆人讲话那么痛快，你知道吗？他很谨慎的，他不会让朋友不开心，就是或者讲你大陆的不好。实际我会觉得台湾人有时候在这方面啊，哎，所以你说台湾人是不是虚伪呢？他是体贴吧？是体贴，不是虚伪，我觉得对的，就是能。是，就是尽量缓和这件事情，而不会去真的想要挑事。我觉得这个性是应该是。我觉得会不会就有点，你看啊，过去我也老觉得台湾人特别好，台北了，当然我也不了解别处。台北的朋友啊，他都跟你说话都陪着小心，嗯，就生怕好像触碰了你什么痛处，很细微。但是呢，慢慢又有人跟我讲，包括台湾人跟我讲说你不了解，是台湾人最坏了，什么什么等等的，我有点混乱哈。我慢慢有点弄清台湾人是不是嘴甜。我还有一件事，我是说，就是我们永远没办法，一个人永远是多面，一个民族也是嘛，他在某个事情上面反应的都不一样，你总不能说概括而讲。但是我觉得台湾现在，如果我们理性的来说，的确在我们这些中生代的时候，会觉得台湾民众现在有一种心态，就是我不想知道别人的好，因为。我已经赶不上了，以前是我知道，然后我们说哦，我们赶赶看，但现在呢，有些时候就是有些这个我们这些在创业的这个朋友们会跟我讲说，台湾的有这种情况，甚至政府会说，你不要告诉我大陆现在怎样，你不要告诉我美国怎样，就是我已经从知道到我现在根本不想听，因为我已经不想知道，因为这会让我更紧张更忧虑，所以就像 Facebook 上面，你看到他很幸福，你以前还会这样羡慕，看了还可以羡慕，现在是看都不要看，把它删掉，就是假装不知道。这是台湾可能有些部分会，就是让大家觉得关门，我干脆更关了，因为就是。太紧张，所以才会造成。就像我从来不想知道其他著名主持人的情况。对对对，你会紧张的吧？他就想到他赚了这么多什么的。对对对。所以这个认知上，可能在媒体的选择新闻上也会变成这样。我越来越选越多，这个大陆民间有趣的一些这个我们觉得很离谱的一些奇闻异事来播一播。就像这个凤凰卫视有个叫做台湾浮世绘，前面叫做台湾世界稀奇古怪，嗯，什么？那我想说。稀奇古怪，全世界社会都有稀奇古怪，你真要把它融在一起都能变新闻是吧？这是台湾的大惊小怪。对，台湾媒体经常越来越大惊小怪。可是去台湾多了，我学到他们讲的，因为每个地区有不同的口头禅嘛，哈，嗯，像我以前去清华住了三个礼拜，嗯，就学了一句话嘛，什么事都是说凡事总有个过程，家辉那等于是说都可以解决了哈。在台湾呢，你经常听到他们讲什么呢？是吗？总是说啊，这种事情也是一种修行，嗯，修行，修行，哎，修行啊！对，我最记得有一次看林怀民的新闻，嗯，云门嘛，云门的货仓啊，嗯，很不幸火灾，被烧掉了。然后访问林老师哈，我就跟我老婆说，你听着，林老师，我非常尊敬，可是下来的台词一定是这样。这样的灾难对我来说也是一种修行，果然几乎跟我讲的一模一样。你在这听台湾朋友啊讲话，特别中年以上，因为台湾的宗教佛教气氛非常浓厚。对对对对，对你问他，哎，最近便秘啊，他也会这样跟你讲。对对对，便秘是一种修行，你这样都是这样的了。性无能是吧？性无能是一种修行，修行。我觉得我都大概了解台湾男人、中年男人的想法啊。对，他们是有这种语言，又是什么，嗯，又叫这个随喜呀，啊，什么什么结缘呐，就什么吃亏就是占便宜，吃亏就是占便宜，哦，就是每个人都越来越像梁文道，梁文道也经常这种语言，是吧？哦，是吧？慈悲啊，家辉，对对对对，不是文道的表情比他们苦，文道是一种修行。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古井贡酒。从私人到法人，
致广大，敬精微。您的家业，我们的事业。北京银行私人银行。怕上火，更多人喝加多宝。中国每卖十罐凉茶，七罐加多宝，配方正宗，当然更多人喝。怕上火，喝加多宝。但是，如果说台湾封闭啊，正是因为它的封闭啊，台湾对我来说真是个好地方，就是它对我来说真是像个桃花源。就是我去台湾，你知道我们对台湾说我们有一些不能理解哈。如果你去了台湾，你看看它的电视啊，你就理解了。你知道吧？它就像是个遥远的村落，对吧？跟哪儿与跟哪儿都没有关系。在里的人真像桃花源，坐在这个里边的人讲着一些他们以为有趣的事情。哎，讲起别的地方，就像那个讲这个蓬莱仙岛远方国土一样，那大陆啊，怎么样？其实你要这么想啊，我正是觉得那儿有意思的就在这儿。但这也是现在台湾如果真的希望台湾进步的一些企业家，我曾经主持过个讲座，那个企业家就是台湾这个算是前几名的首富之一了，他就说你们都觉得台湾好，他说如果你要保留这个，那台湾就不要进步了，你就不要，整个政府也不要谈什么台湾进步，对，不要进步，因为你要进步你就要竞争，你现在过得挺好，你就要竞争，你要竞争你就必须要更狠心，你就不会有这种，我说他有时候人家说啊，香港人没有礼貌，我说哎，他为什么要礼貌？哎，你这差一分，计程车司机差一分钟他就多赚20块，他干嘛跟你讲礼貌？你赶快下车，我赶快嫁下一个人。在台湾不用啊，因为你没有这种竞争，你只要差20块，哎，只不过整个一个小面包无所谓，就是说你就会开心。所以那个旅游业，而且他是旅游业的这个富有的这个企业家，他说我该怎么办？如果我要卖的就是台湾的人情，那我就得维持台湾这样。可是如果想我的企业壮大，或希望台湾的旅游更好，这个大家更有世界观，去创造所谓的世界级酒店，那我得把这些打坏一些，我才有可能往上走。所以你说的是严长泰是？不是严长泰，但是跟他是同一帮好朋友的。但就是对啊，所以我就说，哎，台湾人也有这样的矛盾，就是说我们的确也知道我们的好是来自于我们与世无争啊。所以这个不叫做矛盾啊，就是资本主义的逻辑嘛。他对于什么叫做进步，什么叫做美好，就是说哦，我做的事情更快，成本更低，利润更大。对，对于那个资本家来说那是好，可是你回到核心价值的部分，我能够慢慢的活，不管是多付十块啊，对，慢活，我享受我坐下来的那种人情、手工等等，那个才叫做美好啊，等于是说足够了。已经够了，你们想进步可以到大陆，你就像我这不满足的人就出来了，对对对，让我们保留这个海外世外桃源，你知道吗？就我觉得很好，所以我觉得台湾民众，其实我们回去台湾，接着为您播出西安楼观文明启示录。